唔中意钱，呼吸唔需要钱。由细到大都唔明，要咁多钱做乜？你饮 Starbucks， 我咪冲翻杯三合一天人合一，苦含山城海天一色又得唔得？我依旧悠然自得，就算我 rap 到啦啦咳咳，歌词写到一岩一忽。当人哋话你写嘅嘢其实都记得，我就觉得辞职对我嚟讲冇乜损失。匿埋喺厕所喊啊喊啊喊啊喊咗几个字，出翻嚟冇事，好做职安真汉子。份工你中唔中意自己知自己事，但我有个疑问，点解自己唔中意钱？个个都翻工唔通，个个都想翻工咩？全香港人嘅心愿都系买楼又买车，我话冇可能买到，你又话世事无绝对，营营役役就过一世，我想大嗌一句。不需要钱，不喜欢钱，不喜欢钱，不喜欢钱。